OK，你看一看你的这个笔记啊，或者是啊，你也拿课本出来参考。你有什么纸都拿出来了，什么书都可以拿出来，因为我们看重点。OK， 我的笔记是蛮足够的。看一下，我们回忆一下下 mitosis 的那个 PMAC 那个 Baringa stage 啊，四个阶段，对吗？Pro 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 ？Pro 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啊？有什么重点啊？开始出现，那个什么啊 ，centriole 对吗 ？centriole 它会移去两边，他讲啊，然后开始出现那个钓鱼线 spindle fibers 跟电的冷冻，对不对？啊，然后呢，这个阶段它 nucleolus 还有 nucleus 的 membrane 会慢慢消失掉，啊，然后呢，那个是 prophase 啊，对吗？就是你开始看到 chromosome 一粒一粒出现啊，这个是 prophase prophasa 啊。meta 的重点就是图片的啦 ，metaphase 的重点就是排中间 line up 那些 chromosome line up 在 equatorial 或者是在这个 metaphase plate 啊，在 sata katulistiwa 的 susun dalam satu barisan 了 ，OK， 然后钓鱼线粘着它们了，那个 gentian galendong 啊，那个 spindle fibers 粘着那个centromere。Anaphase 的时候怎么呢 ？Anaphase 分开，当它移动到最尾的时候，就进入最后一个阶段 ，telophase。telophase 那个它分开完了啦，然后 nuclear membrane 又开始在形成 ，nucleolus 又回来了 ，OK， 然后开始这个 plasma membrane constricts 啊 ，membrane plasma 开始萌了，它就会等下中间割断了，那个就是 cytokinesis 了 ，OK。所以那个是 meta， 哎，那个是 mitosis 啊。现在我们看 meiosis 啊，你会看到那个 PMAT 是一样的啊，它有一点点差别罢了。OK， 所以 mitosis 的重要性那些我们也是讲了，那个也是很重要，它会叫我们写 essay 的啊。OK， meiosis 有什么东西 ？meiosis 它的重点是哦，它会把我们的 chromosome 的数量变到剩下一半。对吗？所以 meiosis 有 meiosis 1 meiosis 2 有 meiosis 1 dan 2 的啊，6.3 了啊，你可以看一下啊 ，OK。但是 DNA replication 只是一次罢了 ，replicates 你记得是做什么的吗 ？replicates 就是那个 chromosome、哦、原本只是这样一片，然后它 replicates 了啊 ，replicacy 过后这样两片啊，这个是 replicates 这件事情发生一次罢了，在 meiosis。虽然它进行两次啊 ，meiosis 1 meiosis 2啦，有两大阶段啊，但是 replication 只是一次 ，OK， 所以这些可以跳过一下。它的重要性，它的重要性是导致有多样化啊 ，variety genetic 对吗？啊，然后可以产生出sperm 还有 ovum， 它可以产生出 gametes 就是 sperm， 哎，就是 sex cells， 分别干 sex 的那个 gametes 啊，然后啊 meiosis。帮助维持 chromosome 的数量 ，OK， 因为它一般呢就是为了维持同一个品种啦，它的 chromosome 数量嘛，是不是 ？OK， meiosis 一二，我们可以直接看一下啊 ，interphase 啊，会发生在 meiosis 1之前，哦 ，interphase interphase 就是 replication 的那个过程啦。一半，然后变成两半，变成一个蝴蝶结那个，对吗？啊，然后有 cytokinesis 在 meiosis 一二过后咯。好，我们现在看阶段，第一个阶段的 meiosis， 所以有 PMAT 1， 等下 meiosis 2就是 PMAT 2啊。你知道我讲什么 PMAT 吗？它其实，我只它只是一个口诀罢了，就是 prophase、metaphase、anaphase、telophase， 所以我叫它 PMAT， 所以 PMAT 一、PMAT 二讲咯。OK， 好，所以 meiosis 1我跟你讲啊，你会找到共同点的，所以你要做的东西就是找共同点，不然的话太多东西背了嘛，对不对？哦，恩童考到第八课啊，嘉靖燕老师有讲考试考第几课吗？下一次，这课啊 ，OK， 是正常的，那个考到第八课有点不是很正常啊。
不要紧啊，尽力啦啊！你也可以问他啦，你私下问他 essay 哦，你问他 essay 我要读哪里，看他会不会给你 tips 哦。好像 doctor 可能会给你 tips 的，他会跟你讲 essay 出哪一科啊，至少这样啊，这样 essay 的 part 你们就要注重一点咯。如果老师有给到 tips 啊，因为 essay 我们要读得很清楚，要会自己写嘛，是不是？哈 ，OK， so meiosis one 发生什么事情啊？你会找到共同点呢、啊？我再讲多一次啊。OK， prophase 做什么呢？第一个点就是共同点了咯，跟刚才 meiosis 的时候 ，chromosome 开始变紧密，然后变得看得到，本来看不到的，对不对？很多很多线条来的呢 ，chromosome 是现在开始变看得到 ，clearly visible 了。Pada memendek menebal jelas kelihatan 啊，变成你看到有一粒一粒，看到四十六粒了。OK， 接着啊。The homologous chromosome， 现在我们要注意的是一对一对 ，homologous 是一对一对，你自己写啊。如果你忘记了的，你就再写多一次。Chromosome homolog berpasangan， 他们会 membentuk bivalent 啊，叫 synapses。Okay， come together in homologous pairs called bivalents， 他们会聚在一起，聚在一起叫 bivalent 哦。通过这个 process 叫 synapses。Okay, homologous chromosome 就是他们聚在一起啊，就是 synapses 啊。Okay, 他讲他们是一样的。Homologous chromosome 是什么啊？如果他问你，你也可以用这一句来解释。Chromosome homolog 是什么？它是 chromosome pairs, similar in length, 它的长度一样，有长短的、啊。Gene position, 它的这个基因位置一样，就是 gene、哦、它是这样的哈。这个是一个 chromosome， 比如说控制头发颜色的 gene 在这边，然后控制另外一个，比如说眼睛颜色的 gene 在这边。我只是给例子罢了啊。如果是 chromosome homolog， 对不对？它的 gene 的位置会一样的，也是在这边控制眼睛的颜色，控制头发颜色也是在这边，它位置一样。下面有另外的菌，有另外的菌，这样的有另外 ，OK， 哈，所以他讲他的菌的位置也一样，还有 centromere location， locasi centromere 它的中心绑在一起的那个位置也一样 ，OK， setiap bivalent dapat dilihat di bawah microscope， 每一个 bivalent 啊 is visible under microscope as a four part structure called tetrad， OK， 你就可以看到哦 ，tetrad 就是四个部分啊 ，tetrad 哈、哦。一个 tetrad consists of two homologous chromosomes. Okay, 一个 tetrad 就是两个 chromosome homolog， 就是这样罢了啦哈。这样一个、两个，哎呀，我到三个、四个了，这样 okay 啊。所以一个 tetrad 就是两个，也就是一堆咯，知道吗？啊、each made out of two sister chromatids. 啊，每一个呢有 dual chromatid combine。就是两个蝴蝶结啦，基本上两个蝴蝶结 ，OK。再来啊 ，non-sister chromatids exchange segments of DNA，OK、okay?。在这里呢，有个很重要的阶段啊，它们排在一起啊 ，OK。然后 non-sister chromatids 就是讲哦，它这样排在一起。这个是一粒，另外一个是另外一粒啊，同一对啊，我们要讲的是，这、就是同一对啊。OK， 它的高度一样、哦、大小一样。然后，哎呀，我不应该画这边。它排在一起的时候，它排在一起的时候啊，它会有碰到的地方。你看到我画什么吗 ？OK， 假设这两个瓣都碰到了哈、啊，有时碰只是碰到上面，有时两边都上下都碰到啊，这边啊碰到了，有时没有碰到啊。OK， 这个是 non。Sister chromatid 怎样讲呢？就是这一个跟另外一粒 chromosome 的 chromatid， 他们碰到，然后他们会交换基因，这个是重点。Exchange segments of DNA， 这个是重点啊。这个过程叫 crossing over， 这个非常重要啊。下一次考试一定会有问的，一定会有提到这个东西的。圈圈也好，哦，写那个什么的好，你自己画星星一下。我跟你讲，一定出。一定在你的考试有一点东西，我不懂他会问什么鬼，但是一定有，因为他最爱问的东西啊。说什么？这个叫 Pinda Silang， Pinda Silang 是们他啊、他他们两粒 chromosome 在 menuka segment DNA， 你不用讲 chromatid bukan seiras，
你不用讲这个 non-sister chromatid， 你讲两个啊 chromosome homologue， 啊 homologous chromosomes 啊，他们两粒呢在交换 exchange segments of DNA 啊，这个过程叫 crossing over 就可以了。OK，crossing over， crossing over causes a new combination of genes on the chromosome。So crossing over 其实是哈、哦，它导致会有新的搭配啊，基因的搭配，导致更多多样化。其实是 binasilang mengembangkan kombinasi gen yang baharu 啊，在 chromosome。跟其实它是这样的，你要想象啊，如果在你身上 ，OK， 我们讲啊，好命的话，你已经成为人家父亲了啊，所以其实你已经有繁殖的这个。这个什么啊，我繁殖的能力了的，就是你确实因为大家分4了，对吗 ？OK， 你看啊，说想象你是那个爸爸 ，OK， 如果你再培育下一代之类的，可是你想象啊，这一个你身上的这一个啊，是从爸爸来的 ，OK， 另外一个是从你妈妈来的，如果啦，直接这一粒。分去一个精子，这一个分去另外一个精子，这样不是那个 baby 哦，只是像你的爸爸，或者是只是像你的妈妈咯，就很奇怪这样。你明白我讲过吗？他不是会像他公公婆婆那个小 baby 那个 baby， 是不是？可是有些 baby 你看，哎，他又像爸爸嘛，他又像公公，又有点像婆婆，因为公公婆婆基因掺了，什么时候掺的呢？就是在这个时候了 ，crossing over， 变大西浪。因为有一例是你呀、啊，我在讲的你啊，我们啊 ，OK， 我的上一代来的，我的爸爸那边来的有一例，另外一例是我妈妈那边来的，就是在这个时候他在交换基因，所以等下那个小孩拿到这一例，拿到这一例的时候啊，他不再是只是公公那边来的了，他有一部分就是这个部分。是婆婆那边来的基因，因为换了，你明白我讲话吗？哦，如果你的小孩拿到的是这一粒精子，就是这一个所做成的精子啊，它也不完全是婆婆那边来，它有一部分其中个和 gene 的是从公公那边来的，看到吗？因为交换了基因啊 ，OK， 所以这个过程啊叫 binasilang crossing over， 它导致有更多的 variation 啊 ，OK， 可以接着啊。The point where crossover occurs 叫 chiasmata， 那个 crossover 的地方啦叫 chiasmata， 看到吗 ？chiasma 它叫啊 tempat pindasilang berlaku 叫 chiasma， 所以它会交换基因。好 ，profasa e， 所以记得啊啊 crossing over pindasilang 它可能会问你在哪一个阶段，在 prophase e。OK， 所以在 prophase 一完的时候呢 ，nucleolus 还有 membrane nucleus 开始不见掉 ，centriol 会去到两极，钓鱼线出现。你看到这个东西吗？最后第两个点哦，跟刚才我们学的一模一样的，最后两个点跟刚才 mitosis 的 prophase 是不是一样 ？nucleolus nuclear membrane 不见掉。Centrioles 移去两端，钓鱼线形成，都是 prophase one 来的 ，prophase 啥不？对吗？刚才 prophase mitosis 的 prophase 也是有这个，哈，所以它只是多了一点东西，就是多了 crossing over binasilang， 还有它一组一组搭配在一起 ，OK 啊？所以现在我们进入第二个啊 ，metaphase metaphase 一 ，OK？ meta 刚才是做末呢，全部人排中间，现在也是一样，只是它是一堆一堆排。你找到它的共同点了吗？找到共同点比较容易背的，所以这一个 metaphase 也是在排中间，但是它是一堆一堆排啊 ，line up side by side as tetrads， 就是一堆一堆咯 ，tetrads 就是一堆一堆咯，对吗 ？At the metaphase plate 或者是一规的啊，在 sata katuisa 在中间 tersusun sebelah menyebelah sebagai tetrad，tetrad 就是一堆一堆啊，就是这样 ，OK。所以 ，Sata katulisiwa 是什么？他已经讲了，这个你不用管它，不要紧。所以 ，metaphase plate 是什么呢？是一个中间的一个一片中间的一个位置来的。接下来第三个点 ，one chromosome from each pair is attached to the spindle fiber from one pole。所以左边的 chromosome
被左边的 spindle fiber 跟电的冷冻粘住，右边的那些 chromosome 呢被右边的钓鱼线粘住，看到吗？跟电的冷冻是那个钓鱼线啊，哈。satu chromosome dari setiap pasangan， 就是每一对呢有一个 chromosome 是粘一级，另外一个 pasangan homolog 是粘在另外一个级的钓鱼线的跟电的冷冻 ，OK。所以它这样粘了啊，这个纸如果印到不是很清楚，你可以这样，你就画深一点呐、啊。这我所谓的钓鱼线是这样的，这样粘住了，看到吗？啊，然后它还有很多线的，那个线就没有粘的啦，就是这样。OK， 所以这个是 spindle fiber， 它粘住中间 centromere 的。OK， 我很露啊，就是这样，因为那个线可能不太看得到，印出来过后。OK， 所以 metaphase 就是排中间，钓鱼线粘住。Anaphase 做什么啊？一样的东西 ，Anaphase 分开，但是现在是一堆一堆粉被分开了。刚才是它被拔断，对吗？这个没有被拔断啊，这个是这边的一，它现在没有一堆一堆哦，它被分开了。听得懂哦，看得懂哦，是吗？Spindle fibers pull the homologous chromosomes away from one another. 去到 opposite pole. 跟电的冷冻 menarik chromosome homolog. 远离它的伴 menjauhi satu sama lain. 去到 kutub bertentangan. 去到对面两极。OK? 没有被拔断啊，它是拔开它们两个拔开啊。每一个 chromosome 还有两个 chromatic combine， 还是有两个 sister chromatic， 就是它们还是蝴蝶结，它没有被拔断，它还是蝴蝶结。OK， 所、so, 以虽然他讲哦，一开始的时候在这里啦，例子里面它是用四粒嘛，对吗？四个 chromosome， 但是现在呢，每一个极端啊，左边跟右边啊，剩下两粒了，也就是讲人类哦，原本四十六粒，到了 anaphase 过后，剩下左边二十三粒。右边二十三粒，它四粒变两粒啊，我们就四十六粒变二十三粒啊，懂吗 ？Anaphase one 开始被分少了，分一半了。OK，Telo 做什么啊 ？Telo 是到了啊，两极，然后开始形成回那个 membrane nucleolus 重新出现，那个是 Telo phase， 所以这个是一样样的啊，只是现在有什么特点呢 ？Chromosome 到了两极。每一集现在有 haploid nucleus， haploid daughter nucleus， 有看到吗 ？haploid 就是剩下 n， 剩下二十三粒，他们剩下一个 set 的 chromosome，only one set of chromosome 啊，剩下就是二十三粒啊，就是 n 啊，啊 ，spindle fiber 开始又消失了，跟电的冷冻，钓鱼线消失。membrane 重新形成 ，nucleolus 重新形成，这个是 meiosis one， OK， 然后 cytokinesis 哦，他讲通常啊，在这里呢，他会开始 constrict， 但是啊，这里很特别啊，他会开始这样哦，啊，中间 membrane plasma matured 进中间，但是他会跟 telophase 一其实是一起进行的，哈 ，OK， 啊，这些没有什么东西啊，接着大家。meiosis 二就会发生了 ，OK， meiosis 二会发生啊。我跟你讲一个重点啊 ，meiosis 二跟 mitosis 是一样一样的。注意啊，这个题目也很爱问，在圈圈题来注意啊，两个 meiosis 二和 mitosis 是一样一样的。你可以做一个小小的重点啊 ，OK， 我画一个星星啊。它的过程一模一样 ，sama dengan mitosis， 只是 mitosis 啊，在人类哦 ，mitosis 是做四十六粒，这个是做二十三粒，但是是一模一样的过程啊 ，same with mitosis， 什么意思？一样，真的是一模一样，只是现在好像是刚才一边两粒，现在两粒同时进行了，你会看到，哎，它变四粒，其实是一样的 ，OK， 各自有各自的做啊，首先。Prophase 发生什么事情？刚才 membrane nucleus 没有掉 ，spindle fiber 出现，跟电隔冷冻出现，钓鱼线出现啊。对于这个过程来讲，它是钓鱼线重新出现，因为它刚刚才没有掉啊，你看到吗？这边，哦啊，现在是它重新出现啊，不一样啊，跟 mitosis 一
跟 mitosis 是一样的，它的 prophase spindle fiber 出现，钓鱼线出现 ，metaphase 什么？排中间，每一个 chromosome 排中间，看到吗？啊，现在每个 chromosome 还是蝴蝶结，对吗？他们有两个 sister chromatids， 有 chromatic 坑吧，蝴蝶结来的，排了中间，钓鱼线连着 centromere，anaphase 什么 ？anaphase 分开。Centromeres of sister chromatids separate. Centromere chromatic kembar berpisah. Each kutub bertentangan. Each opposite poles of the cell. 现在左边两粒，右边两粒。哦，这一粒也是啊，左边两粒，右边两粒，看到吗？一样数量啊。你要注意，它一开始几多粒啊？两粒。等下最后出来还是两粒，你看到吗？这个是哦，它本来一开始就是两粒了啊，就是讲在人体来讲二十三粒啊。等下做到最后哦，它的新的，你看到吗？还是两粒，两粒，两粒，两粒。因为这个是有被拔一半的 ，OK。Anaphase 什么 ？Anaphase 分开去到两级，对吗 ？Telophase 什么？去到两级了。Nucleolus，nucleoli 英文啊啊啊，恩童注意一下 ，nucleoli 什么来的嘞 ？Nucleolus 是一粒。Plural 叫 nucleoli， 因为它有很多个嘛，你看到吗？哦 ，nucleoli 四个了，现在重新形成 ，nuclear membrane 重新形成，是不是跟 mitosis 一样？啊，钓鱼线不见掉，消失了，现在 cytokinesis 接下去就会分到完出来了。所以现在 daughter cells 呢有四粒啊，总共，它们全部都是 haploid，OK。然后他们会继续的发展 into gametes， berkembang 啊，它会继续发展变成 gamete， 变成精子或者是卵子。OK， 有什么要问的吗？这一个 mitosis meiosis 完了，这个过程没有，你再跟我讲没有啊？很痛，我等啊。三个东西啊 ，mitosis， 然后 meiosis one， 然后 meiosis two， 有什么问题你要问的？翻一下你的字。OK， 加进耶，暂时没有上 ，OK 啊，没有问题，有两个阶段啊。当我们在理解一个东西的时候，哦，有分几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完全没有问题，因为什么都不懂啊，是不是？第二个阶段你开始好像有点问题，不过又问不出来，哦，又不懂有什么问题。但是你开始有问题的时候，是你开始理解的时候。第三个阶段是你真的明白没有问题了啦，所以你自己看一下你有没有问题，是哪一个阶段啊 ？OK， 很有可能是因为还没有去真正去理解的。所以你可以过后你再问我，前面的课也是可以啊，什么时候要问我都可以啊。OK， 接着我们看一下 meiosis one and two 的 comparison， perbandingan， 这个是那个比较啦。诶，我看一下这个课本有吗？其实这个比较，如果你理解的话，哦，你写得出的。但是我想要看一下课本有没有注重在这个他们的比较 meiosis one and two， 没有的话我就跳了先。第六课，我看一下课本。你有课本你要参考也可以，因为课本有图片呐，说比较容易参考的。将将将将将将，哦有啊，perbandingan有一点点呐，哈，哦没有啊，它是比较 meiosis 和 mitosis 哈 ，OK， 所以有需要的话，你可以用我的笔记，它应该有比较 meio 跟 mito 啊。在笔记呢，哎，按错，在笔记哈，这个比较是 meiosis one and two， 这个你有空你可以读一读 ，OK。但是这个蛮重要的 ，mitosis 和 meiosis 的比较，下面这个表啊，这个是第十一面，十一面啊 ，OK， 我们来看一下，不如这一个表，你也可以自己画一下星星还是什么，提醒自己一定要读一下 meiosis one and two， 它比较不会叫我们做比较了啊，也是会，但是比较少机会，比较多机会的是这一个，所以你自己留意一下 ，OK。Similarity， 所谓的比较就是你要有共同点跟不同点，有可能他叫你自己写出来，他叫你做 comparison perbandingan， 哦，你就是要写到一个共同点，一个不同点哦，还是看他几分哦。Okay， 共同点
both involve cell division， 或者是 both 都是两个都是 cell division， 他们是有关系到本巴哈烟硝咯，一个变两个，两个变四个这样咯。Both 可以 produce new cells， 两个过程都会产生出新细胞，对吗？很容易写哦，共同点哦。Nuclear division occurs， 这两个都是在分 nucleus 出来。哎 ，nucleus division 是吗？不是 nuclear 啦 ，nucleus 啦 ，nucleus 是核能啊 ，nucleus 啊，英文你看你看啊。OK， 两个都是由 nucleus division， OK， 分那个啊，真正的分我们读到很清晰的啦，是 nucleus 讲分。等下我看一下它是不是真的可以叫 nuclear division， 应该不是啊，叫 nucleus， 它是在讲这，哎，这边没有 ，OK 啦，不用啦，是 nucleus 来的，OK， 接着 difference 啥？Mitosis 发生在哪里？所以你句子你这样写咯。Mitosis berlaku di sel soma， manakala meiosis berlaku di sel pembiakan， 看懂吗？ Mitosis occurs in somatic cells， meiosis while meiosis occurs in reproductive cells， 就是这样。功能， Mitosis 的功能是产生出成长，还有 修补的细胞，坏了修补回去啊，你看到吗？ Pertumbuhan pembaikan， 修理啊，坏了要修补回去啊。可是 meiosis 主要是产生出 gametes 是有分雄雌性的， OK， 精子卵子咯。 OK， bilangan pembahagian， number of division， 它 divide 几多次啊？ meiosis 一次， meiosis 有 one and two 吗？所以是两次咯，单单这样啊，你就三个不同点了，你看到吗？你用这三个是最容易的不同点啊，不用写到这样长啊。如果是作文啊，如果是一个四分，两个共同点，两个不同点就好了哦。OK， 不过还有什么东西呢？来 ，number 啊不 ，synapses of homologous chromosome 啊 ，synapses 就是排成一堆一堆啊。OK，mitosis 没有这样排的。Meiosis 有在 prophase one， 他跟你讲了在哪里 ？OK， 宾纳西浪 crossing over 交换基因哦 ，mitosis 没有 ，does not occur， 没有 crossing over。Meiosis 发生在 prophase 一也是 ，OK， 再来出来的孩子有几个 ？Mitosis 出两个罢了，一分二。可是因为 meiosis 是进行两次的、啊。所以到最后结束的时候是变四个了，一变二，二变四 ，OK。再来，下阿纳的 chromosome 多少粒啊 ？Daughter cell 的 chromosome 多少粒？还是四十六 ？Mitosis 还是四十六啊？二 M， 我们叫 diploid， 跟父母跟他的那个原本的细胞一样。但是 meiosis 的，你看从 meiosis one 进行完过后就已经是 haploid 了 ，meiosis two 过后还是 haploid。好、okay? 它的 canonical genetic component in daughter cell， 新细胞跟原本细胞 identical 一样 sama 跟 cell induct， 新细胞 meiosis 跟原本细胞是不一样的，精子卵子跟原本细胞是不一样的 ，OK， 接下来 variation 啊 ，genetic variation， 什么是 variation 啊？我们叫它多样化，对吗？基因多样化。Mitosis 有没有？没有，没有 variation 啊，就讲你的皮肤本来是黄种人的皮肤，出来你还是黄种人的皮肤。如果你受伤了啦，哦，那一大皮肤不会变成黑人的皮肤，明白吗？没有 variation， 它不会有新的基因出来。但是孩子是怎样的？这个是什么？精子卵子会有 genetic variation 啊，就是叫啊 variation genetic 啊，所以它会有不一样的。那个孩子可以跟父母，虽然他还没有长成孩子啊，把那个那个精子或者是那个卵子的基因跟你身上的基因是不一样了的哦，有 variation， 他很喜欢问 variation 的，我跟你讲，关于 variation 的东西他会很喜欢问 ，OK， 好， 6.4 是 issue 啊 ，issue 我要跳了啦 ，OK， issue 就是一些问题啊，我讲一点重点的东西罢了 ，OK， 什么是 cancer？你看啊，什么是 cancer cells？ 为什么我们在这里讲到啊 ？OK 啊，
这边有讲到 rate and timing， 说其实呢，我们什么时候啊会做 cell division 呢、啊？它都有一个 control 的，它都是受控制的，你知道吗？它的速度 rate 是速度啊，马来文叫 kadar， 速度，还有 timing 的，还有时间，有跟时间，你成长几时开始成长，对吗？啊，几时发育，发育过后怎样？然后受伤的话，它长到哪你还停了，对不对？这些都是叫 control mitosis 的高啊，受控制。但是如果不受控制的东西，一直长，一直长，一直长，没有停哦，一分二，二分四，四分八，八分十六，你再讲多几次，它就上千了，对不对？这个是不受控制了，它没有，它不会停了，这个就是 cancer。所以什么是 cancer cell 啊？它 cells that divide relentlessly 就是没有停的，但不搞完了，不受控制的，一直在 membahagi， 所以一直变大，一直变大。就是我们所谓的 tumor 肿瘤，知道吗？啊，如果是血癌是什么意思啊？血里面没有肿瘤的啦，肿瘤要阻塞哦，是不是？血里面的癌，血癌是什么啊？它的那个血细胞的搭配不对哦，可能白血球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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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不正常的血细胞很多很多很多，因为它一直在分，一直在分，一直在分，明白吗？OK， 所以那个是 cancer 细胞来的。cancer 细胞是因为 mutation 啊，好像后面有讲到的啊，这边 cell bermutasi 这个 mutated 或者是坏了的。OK， mutated 就是叫基因突变，所以如果在成人身上发生基因突变，不会变成那个 Spider-Man 的，不会变成 X-Men， 我们叫 X-Men， 你知道吗？不是你的时代 ，X-Men 是你的时代吗？狼人是哦 ，OK。那个他其实为什么我讲到这个东西啊？因为他的故事背景是以 mutation 为主的哈，我们叫他们 mutant 啊 ，mutant X，mutant。哎，我要讲 mutant X， 等下 ，mutant X 跟 mutant 不一样。你看我打 mutant X， 是因为它是故事背景是以 mutation 为主 ，mutasi 啦，哦 ，X-Men。你看 X-Men Mutant， 他讲 Mutant Level 什么 Mutant Classes， OK， 都跟基因突变为主。但是真正在正常人、哦、的这个 Mutation 的叫什么呢的后果来讲啦，都是 Cancer， 知道吗？他因为、哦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故事啊，这种 Mutant 的故事啊，因为人类还没有完全理解基因，还没有完全理解，基因是很复杂的东西来的。到现在我们理解到的你都会读到，但是在更深入的都还没有理解到的嘞。所以有很多人有这个概念 哦，如果那个基因突变它搭配到刚刚好的话，可以变成有异能这样的东西咯。 OK， so mutation 是什么导致的呢？比如说一直晒太阳会得到皮肤癌，对吗？太阳里面有什么啊？有紫外线、哦、OK，紫外线就是其中一个因素啦，这些都是叫 radiation 啊，辐射。紫外线是其中一种辐射啊，所以辐射呢还有 X-ray、gamma、ultraviolet 就是紫外线哦 ，radiasi 这个啊 ，penderahan kepada terlalu banyak radiasi 辐射，暴露于太多的辐射啊 ，radiasi 是辐射这个、啊、sinar X。X-ray， 所以 X-ray 一年不可以照超过一次的，好像，除非是必要的情况吧。我不知道它的maximum 是多少，但是一年只可以一次的，我所知道的是这样啦、哦、然后怀孕不可以照 X-ray 的，所以 gamma、ultra 无辜紫外线，有时有一些 virus bacteria 也会导致，比如说哈、一个很出名的女性子宫颈癌。它是好像是 born virus 还是 bacteria 会带来的一个基因突变，你知道吗？所以它会导致子宫颈癌，所以他们打预防针是为了预防那个 virus。对，它叫 它是 virus， 它是一种 HPV， born 什么 virus， 它是一种 virus、啊、也会导致基因突变，或者是 agent bernabeb cancer， 英文、啊、叫 carcinogenic， 这么没有写不要紧 ，cancer causing agent， 比如说烟里面的tar， OK。tar 啊、food preservatives 防腐剂，这个是马来文叫 pengawet， 有一些防腐剂，通常这些是政府会很快速的跟它叫什么 ban 掉了，
有一些防腐剂，它是化学来的咯，比如说 formaldehyde、benzene 啊，也有可能是基因的因素。OK， 所以这些是会导致导致 mutation， 导致癌症。OK， 就是这样。OK， 如果呢，那个像什么是我们肿瘤，你有听过良性跟恶性，对吗？ OK， 什么是良性，什么是恶性啊？它还是会长，但是如果那个肿瘤呢，那些细胞啊，它不会移来移去，它会保持在 original 的地方，我们就叫它良性的肿瘤 benign tumor， 你可以自己写啊，这个这些是知道一下罢了啦，它不会长出的。如果它哪里啊啊，个高里打巴阿烧，我们叫它 tumor benign 就是良性的。OK， 所以它只要切除就没事了。可是有一些癌细胞哦，它是会移位的，它会移去附近的其他的器官，然后移去全身，全身都有肿瘤怎样哦，医生已经救不到了啦，那些就是恶性的肿瘤啦 ，malignant 我们叫。所以如果是 check 到有肿瘤，医生的下一个举动就是他会 check 这个肿瘤是 benign 还是 malignant， 哦就是这样哦 ，OK。所以它开始它是肿瘤，但是不一定是叫 cancer， 如果它是恶性的我们才叫 cancer， OK， 这些都是因为基因突变导致的啦。So cancer cell 它讲移位啊，这些malignant 它讲移位，它会通过血管移位的其实，哦，它会去到别的地方到处长了，就是这样罢了啦， OK， 它像脱落出来它会移去别的地方，所以如果它会移位那些，哦，医生就要用就要有用其他方法去控制它的成长咯。OK， 接下来啊，对于人体的什么啊，这些没有什么东西啊，哦，啊 ，OK， 个低的 normal meiosis。OK， 如果 meiosis 不 normal 啊 ，abnormal meiosis 就是那个 meiosis 一分二，二分是精子卵子不 normal， 哦，这个过程不 normal， 对我们有什么影响呢？好。刚才是 mitosis 不受控制啊，就会导致 cancer 吗？对不对？导致肿瘤吗？ meiosis 不 normal 会怎样呢？啊，这个就危险了，这个会传去下一代。哎，两个都危险了，其实。哦，所以 mutation 都是不好的。OK， 会传去下一代，因为那个精子不正常了，对吗？那个卵子不正常了啊，这样的话下一代就有问题了，或者是那个精子跟卵子不能用也有可能。OK， 好，所以你看啊，比如说有它会导致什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这里我要挑 Firara Dida Samarata。 OK， 第四的 A， 第四的 AB 这样啦。 OK， 比如说有一个 gamete normal 23粒 chromosome， 23是正常哦，精子或者是卵子23，然后另外一个卵子是24粒，它分 meiosis 分配的时候本来要23去一边，23去另外一边，对吗？但是有一个哦，22，有一个24哦，分错了 ，OK， 拉的时候拉错了，会发生的。这样的话哦，这一个卵子能够用的哦，它出来它会变成一个 zygote， 还是会长成一个人 ，OK？ 这个人有47粒 chromosome 吗？这个人有 Down syndrome， 我们叫他以前我们叫蒙古儿童还是什么啦 ？Down syndrome。所以 Down syndrome 是直接是这样，你看样子你就知道它叫唐氏症。 Down 其实是一个人的名来的，你会看到很多奇怪的这种 syndrome 的名字，其实是应该是发现了那个科学家那个医生的名字，他就命名这个疾病用他自己的名字，所以他叫 Down syndrome。 哦，他这个 Down 不是不好还是什么，他纯粹是人名来的。 OK， 所以唐氏症是因为他们有47粒 chromosome，他在第21对啊，多了一粒，第21对啊，所以这些是他的特征，有可能他也是会叫你写的啊。大家等下5:45回来啦，啊，5:45啊，如果跳了的话继续讲先。所以他的脸会比较扁平 flat face， 目咖勒贝马大塞贝 slanting almond shaped eyes， 眼睛比较这样斜上去 protruding tongue， 他舌头会出来，离大的绝对常常会出来他的舌头。还有 mental retardation， 有一些会比较他的 mental 啊 recurrent chatan 会比较慢一点，就是他的思考能力会慢一点的，哦，他学习能力比较慢一点。OK， 但是我跟你讲啊，这个